九儿姐啊，最近说她想养宠物，那么今天啊，我就决定给她一个惊喜。科尔鸭，也许你们听过，稀松平常嘛。但是科尔鹅，你们一定没见过。今天就来拆个箱，我们这边来拍个开箱视频啊。这个鹅是从南京运过来的，也不知道死了没有，已经等了2天了。哇！你好呀。看看可不可爱，它在这喝水，这边还有在这弄的是生菜叶子，不要抢，不要抢。你看这个只在这吃这个生菜叶子。大家看啊，这个小鹅还是很喜欢吃这个蔬菜叶子，不太喜欢吃这个饲料。你说我不说的话，谁能知道它是一只鹅？它长得明明就很像科尔鸭，好不好？黄总，他还是很胆小的。咦，黄总，呦，没事走2步，过来看看我。黄总，我觉得太可爱了，我决定要把它抚养长大。不要害怕。呦，还会咬人。他们说啊，21天就能长到3到4斤重，我也不知道能长多大啊。以后就直播给大家养鹅看啊。看这3个还在这抢菜叶子，有没有萌萌的？不要问我为什么买这么多个啊，人家少于5个不发货，结果买5还赠2，结果来了这么一堆。大家说九儿姐会不会非常惊喜啊？我这房租费不仅房租费免了，将来吃住都免了。